这个我现在是要用插电的方式插12伏啊，就是来测试啊。现在电还没打开啊，这边有那个电源线啊，红的接正，黑的接负，红色的接正极，黑色的接负，这个接反呢就会烧掉啊，所以你要确认红色接正，黑色接负。啊，这个是要测量音量的啊。来，我先打开，然后有讲过，就是一开电就开始播放一次。下一次要播放必须电断掉之后再上电，然后它就会再播放一次。好，现在开电。填不满半百观众的电影，剧打散，程序突然忘记档。字幕定格在网络出品和发行，我目送他们行色匆匆，像歌词不量力的复读手，完不成金榜题名的使命，命不是财经透视都不得决定，那么任性。我追风的吹拂的晚风，那我们真的曾相拥，可如梦初醒般的两手空空，心也空。我吹过你吹过的晚风，是否看过同样风景？像热泪写下了在错位时空中时空时空。我记得红色接正，黑色接负哦，接反了会烧掉。那现在就这个都是 OK 的啊。